接下来要上场的是唯一陪我们走过个五季的一个大王，掌声欢迎庞博。听完我同组这三位中年朋友的讲述，我真的觉得我太幸运了，活这么长时间没有创业，没有孩子，甚至还拥有第一段婚姻。人类学的奇迹，我简直。但我现在最近也有我自己的问题啊，我最近开始沉迷游戏了，而且很丢人，我沉迷的不是什么正经游戏，就是那种你刷短视频刷着刷着会刷到的弱智小游戏，就是那个开局就送黄金装备，一刀下去99999，是吧？我跟你说啊，刚开始我也觉得，我说什么东西就师兄弟就来砍我，这玩意儿怎么会有人玩，对不对？玩着玩着发现挺好玩的，是不是兄弟？怎么不早点来砍我啊？这是。而且刚开始玩的时候觉得很丢人嘛，我就鬼鬼祟祟的，别人一看到我手机我就赶紧锁屏，是吧？时间长了，我老婆都开始怀疑我，你是不是外边有人了？我说有什么人，都是兄弟，那是。但我发现游戏是一步一步降低人的底线的。你看我最开始肯定不好意思让别人知道，是吧？打着打着打不过了，他跟我说分享给好友能获得钻石，我内心就天人交战，是吧？犹豫半天我发给广志，我说那个是兄弟就帮哥点一下。广志说哥你来晚了，呼兰哥已经让我帮他点过了。我说行吧行吧，也是好事，是吧？呼兰带你玩这个总比带你炒股强。而且游戏里是什么样，就是你看广告可以复活。我发现我人生里从来没有那么喜欢过看广告，后来我都抱怨凭什么这个游戏一天只能看10次广告，是吧？然后广志过来说哥你可以充钱。我说充钱是可以复活吗？他说不是，但是充钱一天可以多看10次广告。反正最后就是两头充钱，你知道吧？在视频网站里充了会员跳过的广告一个一个全都亲手看回来了。我发现他这个机制就是利用人性的弱点，是吧？他要跟我说随便看我也不太想看，但是跟我说一天只能看10次，我充钱也想看，是吧？就像我们这个天花板舞台，你们知道怎么回事，是吧？在这上来下去的，搁在工地这个就叫升降机。但是现在跟我说是荣誉，是吧？不是随便谁都能上的，我就好想得到它，对吧？以前你问我讲脱口秀目标是什么，我说当大王开专场，现在只有一个目标，坐这个敞篷大电梯。而且也是因为沉迷游戏嘛，就没什么时间干别的，是吧？但是有一点很尴尬，你知道我这些朋友他们好多人都总觉得我是那种爱读书的人，老问我最近在看啥书，是吧？我就特别尴尬，我说哎呀呀，最近也忙，是吧？书我就随便看点那种小的那种小小的红书啊。但现在确实也不看书，真的不看书，就最多就手机什么微信读书这些 APP 上看一看，是吧？我很喜欢微信读书，有一点很好，我觉得它是一个很有礼貌的 APP。 你想每年到了年底，各种 APP 都让你去朋友圈分享那个年终总结，是吧？你今年听了多少歌，跑了多少步，看了多少电影。微信读书从来不这么做，是吧？因为他知道分享出来很难看的，干嘛呢，是吧？今年你打开了243次微信读书，每次停留了3分钟，你喜欢的一定是《红楼梦》的第一页，是吧？因为你看了15次都没舍得翻过去，是吧？但是7月9号那天晚上对你来说一定很特别，是吧？因为你读《重生之我在大明当皇妃》读到了凌晨5点。所以我觉得微信读书它最好的就是诚实，是吧？人家谜底就在谜面上，微信读书你就微微的相信自己在读书就可以了。我现在也不看书，是吧？就是在短视频里，是吧？一不小心就把书读了。我发现短视频里现在就没有晦涩难懂的书。我小时候根本看不懂什么《红楼梦》，我现在发现好简单啊，就是有个女人叫小美，她前世是一棵绛珠仙草，还有个男人叫小帅，是吧？小帅爱上了小美，但小帅娶了别人，是吧？小美一伤心，哭着就把花埋了，最后所有人都死了。《红楼梦》就是这样一本书，告诉我们世事无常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命运，不必强求。但是自热火锅的价格我已经帮大家打下来了，链接就在评论区。
我发现短视频就是能解构一切的东西啊！我现在在短视频上已经读完了《红楼梦》啊，弄懂了哥德巴赫猜想，还顺便学会了好几十种早餐，全家都爱吃。我经常刷着刷着就感觉，哎呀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不行，不行了！今天已经学会太多东西了，彻底学到位了。接下来三个小时只能全看小姐姐跳舞了。所以今天我很感谢大家愿意看完我这段表演，毕竟同样的时间你已经能在短视频上看完两遍《红楼梦》了，这一点上脱口秀比《红楼梦》幸运，当然也是我们的不幸。谢谢大家。谢谢庞博。3 2 1，请锁票。庞博是不容易，这么多年一直坚持看小姐姐跳舞。他不光看，他还学呢。哎呦，我第一期的时候我就在那儿，哎你。庞博，网上是不是老有人讨论什么什么，就是说庞博优点太多了，没有缺点？是什么土情话啊？是缺点我是吗？是那个吗？反正大概意思就是说庞博没有缺点，没有弱点，然后人都完美。但今天其实讲的还是很那个，讲了一些自己像我们所有普通人一样的弱点。哎呦，不能，肯定不能这么说。我是性格的问题，我是不愿意展露那么多不好的东西给大家啊，我就是不喜欢被批评啥的，就是这是我人性的弱点其实啊。但是庞博确实是会给人一种特别正向的误会，但是我也不是误会，就跟他们认为你会爱看书。前两天碰见我们拍那是在户外的，我觉得庞博一定平时特别爱锻炼。啊，对，这个是啊，这也是我这性格的弱点，我老觉得又不能胖。哎，说什么呢？说什么呢？哎，凭什么？人凭什么不能胖？气人不气人不气人？这天聊的气人不气人？真的是气人不说啊。哦，但我今年看到一点，就是好几个月没有见到 Rock， 然后我突然看到 Rock 胖了，我就特别替他开心，因为我们认识很长时间了嘛，你们知道 Rock 是一个对身材要求很严格的人，就是他要是能胖20斤，说明生活里已经有了很多让他开心起来的事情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这个是我第二次看庞博的现场表演了，我第一次对他印象也挺深的，有两个特别深印象，一个是特帅，一个是已婚，这两个印象是，这也是很多人的印象。这次也挺好的，挺好笑的。谢谢谢谢谢谢谢。我喜欢庞博的那个把小事给拎出来以后，他那个情绪那个点一直让我们每个人都跟着，那个劲儿，哎，好玩，所以庞博我是挺喜欢的。谢谢大家。庞博这段挺好的，因为之前我们就是录怎么办脱口秀专场，开玩笑说九大淘汰天王嘛，然后我觉得他们九个给状态好的除了那个国仔，现在感觉庞博状态也是好的。对对对，来请这三位来到舞台中央。